民党最近呢是把炮火对准了民进党，是痛批在疫苗施打的第二类名单里面，政府官员的人数不断的增加，他们就质疑了，这根本是大家都强打特权疫苗。但是呢，疫情指挥中心是公布了一份最新的数据，结果显示了，包括了彰化、南投、云林、嘉义这四个国民党执政的县市，他们的第二类地方官员施打的人数是排名全国前四名，而且是占总共的地方官员施打人数里面的77%，这比例是相当的高。所以呢，现在呢，民进党立委林楚英也质疑了，国民党根本是自打脸。我们来听听他怎么说。国民党自己以为是捡到枪，但是没想到是糖炸。那么出拳呢，结果是回力镖，还一拳打死自己人。我想这些都足以形容国民党他们在疫苗上面是只要见缝就想插针，但是完全没有搞清楚状况。其实过去我们就知道，在 AZ 来到台湾的时候，那些偷偷施打 AZ 特权疫苗的就都是国民党。整件事情我们可以看得出来，民进党就是要甩锅这个疫苗不足的责任嘛。如果从头开始疫苗就是足够的，就不会爆出疫苗施打的这些乱象问题。不管是强打或者是打不大，甚至包括现在第二剂也不晓得在哪里，然后好不容易 BNT 进来了，绿营的委员却急着抢攻。好，另外我们可以听到呢，国民党主席江启臣他针对这些质疑呢，他是反呛民进党，说呢根本是在企图规避疫苗不足的问题。以上就是来自立法院的最新状况。